今天是一期生鲜类的开箱合集，因为大家经常会问各种食材是哪里买的，就索性把近期收到的每个单独拍下，再合成一个视频跟大家分享。其实生鲜我是挺不敢分享的，因为批次不同，收到的也可能有一些不一样，而且一般不能退货，是有可能踩雷的，所以请谨慎理性种草。第一个就是我踩雷的西兰台，很少在网上买蔬菜，但是西兰台实体店经常买不到，所以这次想尝试下网购，结果就是大概有1/3的花头发黄了。西兰台是芥蓝和西兰花杂交的产物，花头发黄还是可以吃的，但就表示不怎么新鲜了。这里想分享的是大部分蔬菜的保存原则，就是低温、避光、保湿，所以这个我是放在一个密封的容器里，上下垫上厨房纸巾，冷藏保存。这是我做实验存放了10天后的效果，总体还可以，有少数花头发黄，当然新鲜买新鲜吃是最好的。然后是一位山东朋友寄的海鲜水饺，收到都还冻得硬邦邦的，据说是青岛当地比较有名的实体品牌，有鲜虾口味，一个饺子里2颗虾仁，鲅鱼口味，墨鱼味，黄花鱼。配料表看着还可以，试着煮了一些，不同口味面皮颜色也不一样，拼在一盘也挺好看的。